心血来潮长了芽的红薯干脆就埋到花盆里，没想着它能不能长，结果这秧子长了满院子，今天把它收拾了，看看能有结果吗？全是秧子，没有白薯，这不是下蛋功夫。这是里头就接这么一个小白薯蛋嘛。有意思的是，我那个白薯种居然还在这儿，而且好像还挺好的，奇怪。哎呀，看看这块，又是一个小点儿。哎，这个个儿大点儿。哟，这应该是真有大一点的。这个也不大。这个大。哦，这个还行。这个有那么点意思。有那么点意思。这还行，也是个大个的。这个也不错，有两个，还不错，好像是三四月份吧，三四月份割进去，现在是九月底，